因为几个月拢无落雨，雨直接南河淹水位下降，因此水利署中水局特别趁着大部分溪床出现的好机会，赶紧伫个直接南河淹上游一公里左右的范围进行泥沙疏浚的工作，预计将会清除130万立方公尺的积沙，有利水库增加空间。一月潭水库现在只剩不到40%的出水量，连大河下游的一级南河沿水量也明显下降，显露出更加大面积的积沙。因此，一级南河沿探着大水机，赶紧车包厢进行疏浚工作，预计将清除130万立方公尺的积沙。一级南河呢，因为今年的水情的问题，水位比较低，所以我们也请我们的厂商加紧来做清淤，加速来清淤。那预估我们整个年度会清到130万立方公尺，那目前来讲，我们到昨天为止大概清了将近48万立方公尺，所以我们目标到六月底还是可以清到120万立方公尺。那一部分就是增加一点库容，另外避免这个比较粗的石头会损及我们的重要的设施。积极南河人表示，过去的排沙工作大部分都是利用雨水机，发生风台大雨的时阵，将闸门全部拍开，利用大水来将积沙带走。这次以疏浚来清淤，主任陈正清也强调，将透过采收分离来灭掉。那这个时期，我们的挖采是依照水利署的多数平均价，那我们挖采都把它采收分离。那这个部分是因为比较上游的地方是需要用机械清淤的方式来协助，那这个部分是依照规定是用一般申购就是可以外卖的方式来处理。那当然我们也保留一部分在优先供应我们的养滩工程或者是公共工程的需要，如果有需要跟我们申请，我们也会来提供。积极南河淹是调配云林甲彰化地区农业灌溉用水重要水库设施。除了需要抽水，在清淤疏浚的工作更加袂当疏忽。看到愈来愈低水位，积极南河淹是呼吁大家，着爱认真来做好省水工作。记者金山差不多。